很多人都知道啊，我这个车换了一个发动机，在我自驾游的时候，发动机坏了。那么发动机换完了，你的汽车需要更改你的证件呢？答案是肯定要更改的。也加上我这个车之前改装了好多东西，正好我就把这个更换汽车登记证上这些变更的手续啊，以及我这个验车，我都给它放到一起了。然后我们现在已经把车恢复到原状了。今天呢，我就去把我的这个汽车需要变更的手续把它做好，然后顺便也给大家拍一期视频，告诉大家，也有很多同学像我一样已经换了发动机的，不知道该怎么弄。那么今天咱们就给大家拍一期简单的教学视频。如果你遇到这种情况，凭着我告诉你这几点，你就轻轻松松就能把这件事办好。然后也给那些福特车主们啊，你们收藏一下，用得上用不上的先收起来，万一以后真需要的时候拿出来看看，你就知道怎么办了。行了，咱们现在开始出发。所有的发票、维修单，万事俱备，我都弄好了，没想到还出了一岔子，是什么呀？是因为这个刚才一去，人家说你这前面的车窗膜太深了，你出去开一角去。自个儿看着不显深啊，我还真稍微的理论了一下，不行，还得开一角。所以现在我们已经到了这个汽配城，找一个专门贴膜的，让他给咱开一个，咱再回去办去。算计的都挺好，我全给拆了，就没算计这个事儿。对，而且所有手续文件都是一次性过的。哎呀，问问去吧，找一地儿。这么多胶呢上面，我还以为刚才那头撕下去就没有了呢。切完了，其实我觉得非常不明显的一个膜啊，但是也得照人的要求干啊。但是我特别不喜欢这种，就是在我视线当中有一个变色的那种感觉，特别不舒服。对于我来说，看习惯了就好了。也有可能啊，尽管真的看不太清，就咱们这膜和这个颜色真的挺接近的，是不是？没办法，走，回去办手续。开始验车了。现在车去上线了。好像突然间下雪了，突然间下的，刚才还没下呢。真的是雪。在里边检测呢，跟年检的一个流程基本上。行了，在这儿我们就算完成任务了。在这儿主要是做什么呢？就是拿着你更换发动机的那些手续，包括证明书啊、发票啊、工单啊这些东西你都带好，然后带上你的绿本，带上你的行驶证，然后来到这儿，先检测外观，车辆外观都没问题，一定要恢复原状啊，然后再上线检测一遍，都没问题了，会给你一个封好的信封，你拿着这个信封再到这个车管所去变更登记本这些东西就可以了。所以在检测场的这一块，所有的任务就已经结束了。所以我们下面一站要去这个京丰的车管所去变更我们所有的线上的手续，包括还拿着新的行驶证照片。所以为什么要恢复原状也是这个原因，跟新车是一个待遇。行，那咱们现在接着走吧。现在已经从车管所出来了啊，全新的行驶证以及在你这个绿本上去进行了一条你发动机变更的一行字儿，然后有新的发动机号，显示了你发动机变更过。然后这个发动机更换整体的这个所有的流程就都已经完成了。那么这里边需要注意几个啊，就是如果遇到这样的问题，网友们应该怎么做？第一步，你不用先到车管所，先去检测场去检测车，就跟正常的新车是一样的，需要上线检测外观，然后进行上线检测，然后拿着那边给出来的一系列的文件。当然这里边你要提供你之前更换发动机的一些证明，包括发票，包括你的维修工单，以及新的发动机的合格证书以及拓号的这些文件。这个是 4S 店会给你提供好的，然后你要把所有东西保留好，在去上线之前是需要用到的。
然后整个的上线过程其实都很容易，因为新的发动机嘛，所以检测也很快。所以在那边，在这个检测厂那边，流程很快，就是从外观到上线，然后一直到拍照，拿着你的这个行驶证照片，给你一个塑封好的信封，不能拆开，然后再到车管所来变更你的绿本和行驶证。这里边如果你是本人来的，那就没问题了。像我这种呢，不是本人，车主本人，所以我就需要提供车主的身份证，然后我的身份证以及车主本人写一个委托书。到这里边一定要注意的就是，这个委托书必须要是签字笔写的。我之前拿了一个圆珠笔写的也不行，所以我为什么天这么晚了才弄完？于是我又回家又重新写了一个委托书来的。然后智取来到这儿就很方便了啊！这些工作人员把你的这些信息录入到电脑里，然后他们在线上去做变更，然后很快几分钟就可以给你拿到新的行驶证。整体的费用呢，验车这块呢240块钱就全部完成了，然后证件这块10块钱的一个打证费，一共250块钱的这样一个价格，就可以把整个事儿都完成了。如果你要是遇到这种情况，那么你就按照这个步骤一步一步走就好了。但是发动机如果变更了，是必须要去办这个手续的。尽管现在没有对时限上有要求，但是我之前看法规说是变更完的15个工作日，但是最近的口罩的原因，所以他们没有太揪着时间的问题，所以我就延长到了这个跟我车办年检的一块儿，我就捎带手一块儿办了。然后我等它变更完了以后，我就可以去进行车辆的年检了。那么整体其实不难，很容易，就是你细心一点，然后把这些步骤一步一步走一遍就完成了。行了，这件事儿也算捞清了，然后我们回家吧，天也很晚了，溜溜的跑了，今儿得跑了1天吧，将近。行了，那么着吧，拜拜吧。